现在开始上今天的作文课。今天的作文课叫做人物百态。首先来介绍一本描写了各种人的一本非常有意思的书，它叫做《俗世奇人》，是一个叫冯骥才的作者写的，里边呢用的是天津话写的。这里边描写了各种很神奇的人物，所以才叫俗世奇人。我们今天来介绍两个奇人，这两个奇人一个叫做张大力，一个叫做九婆。猜一猜张大力这个人有什么特点？力气很大。那九婆呢？喜欢喝酒。好，喜欢喝酒，而且是一个婆婆，很好。老婆。来，我们来看一下九婆。先看一下关于九婆的一个小视频。要说的最洒脱的，还得是九婆，天天玩不上，这老婆子一走来的小酒馆里，也没人说清她到底长嘛样的，更没人知道她姓嘛叫嘛，却都知道她是这小酒馆里的头号酒鬼，尊称九婆。看啊，九婆喝完酒以后的样子，这是中间。好，这是九婆喝完酒的样子。那在原文里呢，他也描述过这个东西。我们现在需要两个九婆来表演一下原文的作者怎么描述的。那董浩哲来啊，关清远，很好。那我来读，你们来描述一下哈，你们来做动作。快让关九婆出来，来站好了，这边和这边。我还没等好稿呢。来，我来给你们读。首善街上人家，最爱瞧九婆那醉醺醺的几步摇，上摆下摇，左歪右斜，悠悠旋转乐淘淘，所以露出高兴的表情，看似风摆荷叶一般。风摆荷叶，风到雨天，雨点淋身，变散一张慢慢旋转的大伞。来，现在已经知道是什么情况。来，你俩站好，然后呢，我读，然后你们重点表演一下。乐悠悠旋转，乐淘淘，看似风摆荷叶一般，这个怎么表演？来，哎呀，哈哈啊，不错，这个酒婆可以回去了。啊，这个也行啊，非常好。来，啊，我演了，来演。好，接着我们来还有一个重头戏，再需要两位酒婆，一位酒婆，那两位，那你们俩吧。这一次呢是他一路东倒西歪向北去，走出100多米远的地界呢是个十字路口，车来车往，常常出事。您还甭为这婆子揪心，瞧他烂醉如泥，可每次到路口准是噔的一下醒过来了，竟在正常人一般不带半点醉意，好端端的穿街而过。他天天这样从无闪失，也就是你一开始的时候是什么样呢？醉醺醺的到这个地方呢是十字路口，然后呢噌正常的回到你的座位上，明白了吧？所以这个九婆是不是一个很神奇的人物？那他是真的喝醉了还是假喝醉了呢？假喝醉。因为呢刚才那个酒店是一个上等的酒馆还是一个下等的酒馆呢？下等的酒馆，其实那些酒呢都是假酒，酒婆喝了以后根本就没醉，但是呢为了故意享受这种喝醉的感觉，他每次都装醉，然后一到十字路口呢就变正常了。这是酒婆。刚才还要介绍一个人，叫做什么？还记得吗？张大力。没错，张大力。张大力原名叫做张金碧，金门一员赳赳武夫，身强力蛮，力大无边，故称张大力。所以张大力是他的真名还是他的外号呢？外号。没错。那这么一个人最擅长干嘛呢？拿
行李，拿行李喝酒，又是个喝酒。来看一下，大家拿行李。我们来看一下，在当时呢，侯家后一家卖食材的店铺叫做聚合城，大门口放着一把死沉死沉的青石大锁，锁把也是石头的，锁上刻着一行字：凡举起此锁者，赏银百两。什么意思？知道吗？就把这东西一提起来，就能拿到一百两的银子。你们猜谁最对这个事情最感兴趣呢？张大力啊、哦！这打这石锁撂在这儿，没人举起过，甚至没人叫过他稍稍动一动。您说他有多重？好在他跟地壳连着，除非把地面也举过头上去。哇，就是重的，好像你要举起它，就等于你要把这整个地给举起来那种程度。真是连着的，所以并不是真的连着，但是呢，就特别特别的沉。这用了一种什么修辞手法？夸张。夸张，没错。那从来都没有人想挑战一下，突然有一天有一个人想挑战，张大力。没错。来看一下张大力。一天，张大力来到侯家后，看见这把锁，也看见上边的字，便俯下身，然后呢，轻轻一撼，就把那个石锁给撼动起来了。然后呢，就像举一个竹篮子一样，然后他的腰一挺，石头便轻轻地被他举到了半空中。现在张大力举过这个石锁以后，你觉得他下一步想干嘛呢？拿钱，没错。张大力举完这个石锁以后呢，就跑到了那个食材铺里。哎，可是没想到呀，那个老板呢，只是叫他手下的人呢去给这张大力这个端茶倒水，然后呢一直没提这赏银的事情。张大力就有点生气了，哎，怎么不给我赏银呢？我明明把石锁举起来了呢。这时候，这个老板怎么说的？张老师，您只瞧见石锁上边的字，可石锁底下还有一行字，您瞧见了吗？你们猜石锁下边有什么字呢？不知道，要一头举一个。上去又把石锁高高的举到头顶，然后看了一下它下边有什么字，抬头一看，石锁下边还真有一行字，上边竟然写着什么呢？文章大力举起来不算。所以这两句话合起来就是什么呢？凡举起此锁者，赏银百两，文章大力举起来不算。说明他们在做这个石锁的时候就已经想到有可能谁会举起来呢？张大力。说明张大力是不是力气真的很大？那张大力一看呀，居然想到在这个地方防我一下，说明他们很认可我的大力气嘛。好吧，这赏银我就不要了。啊，这两个人物是不是都非常的有个性呢？刚才他们的个性主要体现在他们的长相方面，还是他们的行为举止方面呢？行为举止方面。所以呢，一个人物的行为举止很能反映出这个人的个性。比如说你们上课的动作就能反映出你是什么样的个性。哎，有的人呢他就这样端坐着，说明这是一个什么样的孩子呢？很好学的孩子。有的人呢可能就翘着二郎腿，可能这就是一个小小的公子哥，一个官大爷，是吧？好，坐好了。那人物的行为举止是比较难以描写的。我们今天呢要写出人物的个性，我们今天不从人物的行为举止下手，从最简单的人物的什么下手呢？人物的外貌。对，人物的外貌下手。那今天的特点呢，我们要描述的这个人是谁呢？就是八戒。来，你可以先把八戒画到你的笔记纸上。那如果说要描写一个人，或者说一头猪，猪八戒算人还是算猪呢？猪。那他的外貌需要涉及哪些方面呢？人面相。外貌会包括头部、身体和服饰这三个大的板块，所以来记一下。一，外貌，头部，你可以举两个头部的例子，比如什么耳朵呀、鼻子呀之类的。实在写不完呢，你就用省略号代替也可以。所以呢，待会你观察一个人的外貌的时候，就从头部、身体和服饰这三个方面来观察。来，比如说，在一个月黑风高的晚上，我们听到
了狼叫声。第二天早上醒来，羊村发现有三只羊不见了。就是这三只羊。然后呢，你们作为村长需要呢写关于这三只羊的寻羊启事。然后呢，现在每个人用你的大脑想一想，想一句话抓那，然后让我们猜你要写的是关于哪一只羊的启事。嗯，我要找的是它的头上有一个卷毛，脖子上系着一个小铃铛。哦，这是要找谁呢？羊啊，好，那石千文来找一只。嗯，他头上戴着两个蝴蝶结。啊，他要找的是美羊羊。很好，那林雨涵再来找一只。嗯，他是一个母的，头上有两个蝴蝶结。美羊羊。好，行，那我们来看一下，你要必须要把这些第三只羊找出来，就要抓住它们的特点，对不对？我们挨个来研究一下，比如说从头部来研究一下，比如头发是不是它们都分别有特点呢？对。对，那懒羊的特点呢就是粪便。然后再看别的什么东西也有特点呢？我们再往下看，眉毛有特点吗？眉毛的特点不太显著，对不对？再看下一个，眼睛有没有特点？有。谁的眼睛最有特点？懒羊。特别的大还是特别的小呢？特别的小，对吧？然后再看脸部还有什么特别有特点？鼻子呢有特点吗？没有。没什么特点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，嘴呢？都是开心的。都没什么特点。最后还能看到还有什么有特点的？脚没错，鞋子。啊，找一只没有穿鞋的羊，就是找懒羊羊。找一只特别爱美的小鞋子上都带着蝴蝶结的，那是美羊羊。然后找一只穿着运动鞋的，那是喜羊羊，对吧？那如果你要找的不是羊而是猪呢？如果我们要寻猪启事呢？那你会从哪些地方来说它的特点？梅子月，拿着就是钉耙。哦，拿着个钉耙，这个能算，但是这个不算它的外貌特点。如果也许它的钉耙已经被敌人给偷走了呢？那来，它长得特别像猪，长得特别像猪啊，这是它的总体特点。但是我们先来看。正常的人会分成各种各样的脸型，有的人呢是这种椭圆形的脸。椭圆形的脸，如果你给它一个好听的名字，叫做什么脸呢？鸡蛋脸。还有一个稍微更好听一点的叫鹅蛋脸。啊，下一个倒三角形，瓜子脸，非常好。然后呢，再看这个这种正三角形的脸呢？不倒翁脸，有点道理。那通常还要说它叫鸭梨脸，是不是？然后呢，方形的脸呢？这个像特别像一个字，国字脸，没错。那怎么描述一下呢？就说它是个国字脸，它是个瓜子脸，那也太没意思了。你必须得把它写的具体生动一点。比如说，小姐姐那红润的瓜子脸，显得特别的鲜艳，简直就像一朵迎着朝阳盛开的桃花。这个就把这个瓜子脸描写的非常的具体生动了，对不对？用了什么修辞手法？比喻，把瓜子脸比喻成了什么呢？瓜子脸本来就是个。把他的脸比喻成了什么呢？桃花、没错。那是不是这个有一点红润的，就有这种桃花的感觉？那再看小妹妹呢？小妹妹那圆圆的脸沐浴着霞光，红红的，好像一个苹果，又像一朵含苞待放的桃花啊，挺红的鲜花。你们知道什么花特别红？玫瑰。哎，玫瑰不错。那但是这里它用的是石榴花，石榴花是不是也很红，也很不错，对吧？那如果既不是姐姐的脸，也不是妹妹的脸，是老猪的脸呢？老猪的脸是不是更多的像一个皮球、包子都可以？然后还有呢？还有人能想到什么呢？地球包子其实是比较小的，你怎么比较大的又圆一点的？地球就太夸张了，西瓜还差不多，对不对？那接着我们来继续看，老猪的眼睛有没有特点呢？有。
来看一下，先看一下正常人的眼睛，比如这个眼睛，你猜像什么？你觉得像什么东西一样呢？像什么东西一样呢？形状像什么呢？像瓜子啊，像月牙。有没有人觉得像柳叶呢？像柳树的叶子？有没有人觉得像？像，对吧？啊，这是一个小女孩的眼睛。为什么老是女孩啊？来，比如这个呢？这个眼睛像什么呢？像月牙一样。那这是一个什么人的眼睛呢？男生。男生，其实是刚才那个国字脸的小女孩的眼睛。来看一下这个眼睛，这眼睛像什么东西呀？外国人。是不是特别的炯炯有神？像什么东西呢？你觉得？像半个月亮。像半个月亮。像柠檬。像柠檬。像柠檬。这么亮的东西，你会想到什么特别亮的？像玻璃球、水晶球，这也不错。有没有人觉得像钻石？像星星，对不对？来看一下眼睛可以怎么描写呢？浓浓的眉毛下有一双亮晶晶的大眼睛，极有神采。大眼睛通常会给人感觉特别的有神采，对不对？对呀。然后大家看这个，他那双大大的眼睛闪烁着聪颖的光辉，像两颗明亮的星星。还有这个，这个也是不错的比喻。水像这是什么呢？泉水，对不对？所以你通常说人的眼睛像两汪泉水还是一汪泉水呢？两汪。两汪眼睛通常都像这样。那又像什么呢？像几颗葡萄呢？两颗。两颗绿葡萄还是蓝葡萄还是黑葡萄呢？随便。四葡萄。亮晶晶的那种感觉，对不对？那老猪的眼睛像什么呢？像鸡蛋，所以是那种特别特别聪明还是特别傻乎乎的那种感觉？傻乎乎。傻乎乎，有他的眼睛特别有神采还是特别没有神呢？没有。没有神，他的眼睛里会透露出什么呢？会不会透露出智慧聪颖？不会。透露出智慧聪颖的那是谁呢？那是猴哥，对吧？会不会透露出慈爱温和呢？不。这是谁呢？这是师傅，对吧？啊，会不会透露出憨厚老实呢？不会。这是沙师弟，对吧？那他只能透露出什么呢？关清远说，贪婪。还有呢？傻乎乎。好吃懒做。再来看鼻子啊，这是正常人的鼻子。哪个鼻子让你特别想捏一下？这个是吧？对，很可爱，像一个小铃铛一样，是不是？然后呢，还有哪个？还你觉得这两个小男孩的鼻子，哪个的鼻子让你觉得特别有意思？那个。这个还是这个？那个。这个的鼻子是不是挺挺的？好像像个小弯钩那种感觉，对不对？那我们来看一下鼻子又有什么称呼呢？然后。他的鼻子又尖又皱，就像一只倒扣的海螺。这是八戒的鼻子吗？不是。这可能呢，看一下会不会是在座的谁的鼻子？有点像董浩泽的鼻子。看这个，他那只酒糟鼻子油光光的，像熟透的山楂似的，红得要滴血。再来看这个鼻子。这鼻子准是被谁按住鼻尖向上揪了一下，不然鼻孔怎么会朝向天空呢？这就是我们要找的老猪的鼻子了，对吧？那我们再来看一看嘴巴。这个嘴大还是小呢？小的，就跟樱桃一样。对，那这种嘴就叫樱桃小嘴。来，那你除了要比喻以外，还得写得再具体一点。他那火盆似的大嘴，上下嘴唇厚得像两根香肠。这大嘴随时随地敞开着，等待着食物们的大驾光临。那一嘴锋利如剑的獠牙，像是要把全世界的食物都嚼得七零八碎，装进他的大肚子里。来，那刚才是他的嘴，接着呢，再说一下他的耳朵，看一看猴哥是怎么说他的耳朵和他的嘴的。猴哥说，把那个耙子嘴揣到我怀里，莫拿出来，把那蒲扇耳贴在后面，不要摇动。
嘴是什么嘴呢？耙子嘴，就是它这个钉耙嘴。那它的耳朵是什么呢？就是蒲扇，蒲扇用蒲草做的扇子，有人见过吗？来，把它的耳朵，如果你仔细描述一下，它那一对蒲扇啊，一走起路来就会怎么样呢？上下摇晃，像是在向路边的小花、小草、小虫、小鸟频频点头，着实滑稽可笑。那再来看，它还有一个特别明显的大标志是什么呢？它的大肚子，没错，这个大肚子你觉得又像什么呢？那我们来看一下。他那大肚子呀，简直就像个大水缸。大水缸走起路来晃得厉害，要是跑起来呀，简直就像一团泥石流。再看衣裳，八戒的衣裳，你们觉得是特别好看还是特别不好看呢？不好看。对八戒来说，这身衣裳是刚好合身，还是说这身衣裳显得特别的？太小了，他的衣服会特别的脏还是特别的干净呢？脏。会特别的香还是特别的臭呢？臭。而且还穿了好多土地儿。他穿着一身粗布衣衫，无奈这衣衫太窄，完全没办法把他的大肚子给团团包围住。而这家伙呢，又极其不爱干净，这衣服脏的已经看不出原来的颜色到底是绿色的还是黑色的。更要命的是，这风一吹呀，还散发出一身的汗臭味儿。哎，这老猪。那今天我们要做的事情就是把这个老猪给描写下来。三个写作要点，首先我们要条理分明。我们要写老猪的话，那我们要写一些它的各种特点，对不对？从什么地方开始写呢？随便乱写还是按顺序来写呢？从上到下从上到下，比如说你会写第一个写什么呢？他的大头，写他的帽子也行，或者你把他整个脸型写出来也行，或者说你想把他的耳朵写一下也行，对吧？或者你先写他的脸上的各种器官，先写他的眼睛、他的鼻子、他的大嘴，最后呢写两边的耳朵，写完这个头部的东西，接着再写。肚子呀，衣服呀，胳膊呀，腿呀，这些明白吧？然后呢要突出它的特点。比如说你要去写它的眉毛吗？不要。要写它的发型吗？更不要。它连头发都没有，对吧？你要写它的肚脐眼吗？不要。不要。你要写什么呢？他那些特别有特点的，他的大耳朵呀，他的大鼻子呀，这些对吧？那还有一点呢，就是你要用到修辞手法，要给他的各个部位做一个很仔细的描述。比如说你想写他的大鼻子，你就不能说他的鼻子很大，你要对他鼻子做一个比喻，他的鼻子大得像什么什么一样，然后呢会显得怎么怎么样，明白吧？至少要写出他的四个外貌特征来，然后呢你要用上比喻夸张，比如说像什么什么样，显得怎么怎么样，好像是要把什么什么，比如他那大嘴好像是要把整个世界的食物都吞进去一样，对不对？那然后呢你至少要写150字。你们先休息一会儿，待会儿我们再动笔。